欢迎收看老挝新闻。今天是2025年7月11日星期五，佛历8月下初一，万象中雨24到28摄氏度。今天的主要内容有最新外汇报价、股市收盘行情、黄金市场报价、万象燃油价格以及老挝时事要闻。首先来关注外汇。根据老挝外贸银行最新公布的今日外汇价格，美元的银行买入价为21418基普，较上一个交易日上涨2基普，涨幅 0.01%。泰铢的银行买入价为655.78基普，较上一个交易日下跌 1.63基普，跌幅 0.25%。人民币的银行买入价为2960基普，较上一个交易日上涨1基普，涨幅 0.03%。再来关注股市行情。根据老挝证券交易所最新收盘报告显示，昨日老交所综合指数收于 1365.93 点，较上一个交易日上涨 3.18 点，涨幅 0.23%。开盘 1362.75 点，最高 1369.88 点，最低 1330.15 点。成交量97400股，成交金额16098万6500基普。成交量最高的股票是外贸银行，收盘价1860基普，交易量49400股，其次是老挝电力和浦西开发。成交额最高的股票是外贸银行，收盘价1860基普，交易额9271万2000基普，其次是老挝电力和浦西开发。接着关注黄金价格。根据老挝 PV 黄金最新公布的价格，重量为1铢的黄金金条，每根售价是3582万基普，较上一次报价上涨9万基普，涨幅 0.25%。然后关注今天的万象油价。今天万象10个加油站执行7月9日老挝工贸部公布的燃油价格，柴油每升19470基普，普通汽油每升23730基普，95号汽油每升28210基普。接下来一起关注时事要闻。1. 庆祝老挝妇联成立70周年商品展在万象开幕。7月10日，为庆祝老挝妇联成立70周年，商品展在万象埃德购物中心开幕。此次展会由老挝妇联主办，总理宋塞西潘敦等众多高级官员和夫人出席。老挝妇联主席表示，本次展会是庆祝老挝妇联成立70周年活动之一，旨在回顾其发展历程并弘扬老挝妇女的优良传统。展会内容丰富，包括专题讲座、专业研讨会，涵盖女性健康、文化、创业、环境、妇女和青少年保护、知识产权保护等主题，还有民族服饰表演和时装秀，以及无偿献血、免费眼科检查等社会公益活动。此外，展会还设有大型集市，展示妇联的工作成果，以及女企业家的特色产品。商品种类繁多，包括手工艺品、编织品、丝绸、服装、特色食品等2000余种。2. 外交部长出席第58届东盟外长会议。7月9日，老挝外交部长通沙万峰威汉率团在马来西亚吉隆坡出席了第58届东盟外长会议。全体会议讨论了加强东盟共同体建设、东帝汶加入东盟的进展，以及域外国家加入东南亚友好合作条约的申请。会议听取了东盟政府间人权委员会的年度报告，并批准了其未来5年的工作计划。此外，会议还审议了东盟与外部伙伴关系的进展，并强调深化合作以实现东盟共同体2025年和2045年愿景。作为东盟加拿大合作协调国，老挝汇报了相关合作进展。会议通过了第58届东盟外长会议联合声明。3. 万象省嘎西县5个村庄洪灾损失逾 4.2 亿基普。7月2日至7日，老挝万象省嘎西县因持续强降雨遭遇洪涝和山体滑坡灾害，造成严重损失。据统计，此次灾害影响了5个村庄共179户家庭，总计214公顷稻田和 0.16 公顷玉米的受损。此外，3栋房屋被洪水侵入，1座加油站的围墙多处倒塌。此次洪灾造成的总经济损失高达 4.22 亿基普。4. 沙马基塞县准备 6.3 万尾鱼苗放归自然水域。为迎接7月13日全国放鱼和水生野生动物保护日，
老挝阿达颇省沙马基塞县已准备 6.3 万尾罗非鱼草鱼和鲤鱼鱼苗，计划于7月15日在色贡和塔帕塞区域放生。沙马基塞县农林办公室主任拉萨麦坎皮拉冯女士表示，此次活动旨在呼吁社会各界共同保护水生野生动物资源，确保其可持续发展。她鼓励各方提供支持，让此次放鱼活动成为一个重要的节日，促进生态繁荣。目前，沙马基塞县已设有11个水生动物保护区，分布在10个村庄，总面积超过88公顷，并计划未来再增建2个保护区，以进一步扩大水生动物的保护和繁殖区域。5. 老挝驳斥关于向乌克兰派遣军队的虚假报道。近期，针对外国媒体关于俄罗斯招募老挝士兵参与乌克兰冲突的报道，老挝方面郑重声明此消息为毫无事实依据的假新闻。该报道声称俄罗斯提供报酬和国籍以诱使老挝飞行员和坦克驾驶员参战，老挝对此予以彻底否认，并认为这是蓄意歪曲事实，旨在制造国际误解。老挝始终奉行和平、独立、友好与合作的外交政策，绝不会派遣军队干涉他国冲突。与友好国家的军事合作仅限于发展本国国防和安全，因此呼吁所有媒体和人民保持警惕，避免相信和传播假新闻。6. 万象市东诺昆新路发生摩托车追尾事故，1人受伤。7月10日上午11点20分，万象市救援与救灾队接到紧急电话报告称，在万象市东诺昆新路发生一起摩托车追尾汽车的事故，救援队立即赶赴现场，发现一名19岁男性伤者，居住在万象市西廓达邦县农聂村。初步检查显示，伤者右腿开放性创伤，身体多处擦伤。救援队随即对伤者进行了初步急救处理，并将其安全送往塞塔提拉医院。7. 万象市塞瑟塔县居民家中惊现蛇类。7月9日晚7点47分，万象市志愿救援协会接到紧急电话报警称，万象市塞瑟塔县蓬帕瑙村有蛇闯入民宅，救援队立即前往现场进行处置，发现一条长约180厘米的灰鼠蛇，救援队随后成功捕获了这条蛇，并已将其放归自然。8. 洪灾持续影响甘盟省昆坎县部分地区交通受阻。7月10日上午10点30分，甘盟省昆坎县更新了当地交通状况。目前，昆坎县与空洛村之间的道路仍有积水，在纳盟村至纳坎村之间约1公里的路段通行困难。目前当地仍在持续降雨，从纳坎村到纳康村的路段，居民已需乘船出行。以上就是今天的老挝新闻，欢迎点赞、评论和订阅，我们明天见。